走也坏，怎么这么多都坏东坏西啊？人没有坏就好。是意大利人是不是？应该是吧，因为没有看错吧？没有啊，是印度人吧？是印度人。不偷东西的啊，妈的！不偷东西的，不当小偷好吗？大家跟印度长得很像，好不好？不偷东西，不偷东西，不偷东西。打黑块呗。不过出来没找到啊。住在这，啊，找到猪，找到猪啊！乱箭射死他妹！奴隶变上一个很无敌的兵种，他很过就死。他赶了两条路吧？他云帆跟听他们打的，很多部都在赶路。哎，过来啊！在干嘛呢？你的小绵羊，再赶一条，再赶一条，再赶一条，就是那么贪心。这个屋子有点烦，妨碍打路的这个路径。没人踩，管他的，这是高手跟低手的差别。他什么人啊？不知道。他在干嘛、欸？他什么人？维基还是越南？越南，干东西的文明。还是要打塔工啊，打塔工好、啊。怎样？你们觉得一只马或一只村是值得的吗？
其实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说真的，两位高手分析一下。谁亏？我是觉得差不多哎、欸。有点那个、啊，干他妈的，拉跑出来了！干我刚刚要说两只村民的、欸，去你的！干他妈，我这只马在冲山小啊！你们就很鸡巴吗？村民打了死人呢、欸。他村民打了死人呢、欸，村民被他烤死一只哎、欸。补一下塔是不是？等一下。我家比较危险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打法，前置的什么很贵，反正乱打啦，娱乐局吗？娱乐吗？是不是各位观众？吗？对不对？干黄金没差，我不挖黄金。干黄金我就不挖黄金，怎样？到了没啊？
打三小。狙狙。塔死对方吗？有点难，他地形还可以，不过他蛮白痴的，他这我有黄金呢、欸，啪，他这我有黄金呢、欸。看，他这车没有挂，这车没有挂，他有点反应过度，有没有觉得？他有点反应过度了，这位先生啊。这么嚣张！他有点反应过度，我觉得。干你妹的！他妈的，这在打什么？喂，干嘛？怎样？过得爽吗？还好啦。刚那个陈淑敏问我们说，我们今天去哪？然后他说下次配眼镜，他要跟我们一起去。对啊，不错啊，好啊，看过年前有没有空呗。啊，这个有点反应过度吧？怎样？你明天要上班还在玩？对啊，所以晚上要关的、啊。哦，最后一场。当然。好了，你加油，好，拜啊！你要睡了，今天。滑一下手机吧，对啊。滑什么？看哪个版 ？PPT 哪个版？没有，滑漫画。滑漫画，看什么漫画？猎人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就航海王啊，然后敢鸡巴我的狼被狼咬死，什么？哦，还好没有死，蛮多精彩的还在连载，像什么乌龙派出所，
敢，如果能早挺了，什么？我想一下，银之匙啊，听都没听过。还有那个一部在讲特级囚犯啊，特级囚犯是什么？奇怪，你这么爱看漫画、哦？有啊，蛮常在看。特级囚犯在讲一部就是要越狱的漫画、啊。是哦，对啊，好像不错哎、欸。前进球场啊，也蛮好看的。垃圾都看免费的。靠北有啊不然呢？现在还有人去租书店哦。银之匙明明就收刊了，怎么听到？银之匙明明就收刊了。休刊了，我都不知道，难怪一直不更新。你就太垃圾了。很啊，没有啊，现在光你就大概放个20部还在连载，就几乎每两三天就一部可以新的可以看。是啊，这么好。王者天下啊，好像也不错哎、欸，很像讲中古世纪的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讲三那个战国七雄，战国七雄是不是？嗯，不错哦，跟他上城堡，美。钢炼是个烂尾结局吧？钢炼还好啦，我觉得麒麟王比较烂。麒麟王比较烂，还好吧？哦，麒麟王有点烂。这边盖个城堡如何？干紧张啊！鸡巴，有点慌了我。有点慌了，不知道怎么打。哦，来看你的直播好了。有点慌啦，我。哎呦，有300个人在看哦，不错。我都快挂了、啊。超级嚣张，直接盖这里。钢炼有第二部，真的我不知道哎。钢炼二你没听过是不是？我真的没听过漫画吗？我等一下来看一下。陈树明现在很喜欢钢炼，陈树明。分数也差太多了吧？这个分数也差太多了吧？但是没有黄金就没办法继续打。好可怕哦、继续盖城堡盖过去是不是？直接插三座城堡给他爽歪歪，他一直绕跑啊。直接插三座城堡，他也不来打我家，不过分数差有够多的，还在打相公。插这里，等一下城堡插这里，好像没办法，插这里耶。冲三小，
干，圣宫怎么是吃肉的、啊？干，圣宫怎么会吃肉啊？七八。好，先睡了，拜拜，我要挂了。互相伤害是不是现在？互相伤害是不是？我那种守不太住啊。他也是蛮白痴的，让我吗？妈，肉头不够啊！这手不盖两个。就像菜鸡互啄。我不知道打三小，十六加对决。赶快输要输要输要输！没四级，难怪会打输哎、欸！我看现在家里把这波解决好不好？现在家里把这个解决。
什么东西都没有，干。怎么打？怎么打？大概没黄金吧，对不对？怎么打？怎么打？干他妈有冰包怎么打、欸？直接攻这里怎么样？别攻这里。这边插个城堡，不要爽歪歪。在干嘛、啊？去捡遗迹。这打了老巢，守得住啊！干你妹的！可能要GG啦，妈的，再等下玩三小、啊，可以了吧？木头全部没了。盖这个，干我的大象回来救没？操你妹的！大象回来就不会哦。大象走太慢了，救不到。还有吧？大象哈麦的，
我的大象，我的大象，总有够慢的，他妈的！是啊，装甲盖 BK 没错。 射死他！战矛兵来啦！盖城堡哎，怎么看错啊 ？Good job。 忘记围啊！忘记围啊！他妈的！到底在激烈什么劲啊？菜鸡互啄！ 到底在激烈什么劲啊？糟糕！ 对方上帝真的假的？上帝我就投降了。
黄金木材要破了。村民好多哎、欸！你妹，他村民怎么这么多？这菜鸡互啄，现在目前我占据劣势。奇怪，我的兵呢？持续给对方压力，持续给对方压力。对，我在三清骑兵呢。没防死啊！这很屌哎、欸，他妈的！真的没很认真啊，认真怎么打到现在？刚刚说没认真啊，要不然输了怎么办？血统，干他家到底怎样？他在玩我是不是？在玩我是不是他？他在玩我是不是？我觉得他在玩我、欸。好了，这肯定在玩我，肯定在玩我，好不好？他肯定是在玩我，我就觉得。我前面不太认真，后面想认真上的已经来不及了。他肯定是在玩我，我猜他玩我啦。他经济这么好，为什么不出兵打我？全帝国都有他的兵欸，这在打围棋是不是？咬人会痛啊，其实会痛啊，其实是会痛的。唉，被拖住啊。
Yes.靠背啊，没有没有围住，还好还好。干鸡巴！他在进攻，他发动进攻，他发动进攻了。他发动进攻了。流寇大战了、啊，流寇大战了、啊！干，我就一个 TC 耶，他妈的！其中庸士兵力，其中庸士兵力，还是要上帝王啊！还没了，上帝王好不好？他像没黄金呢、欸，他像没黄金。上帝王，上帝王，上帝王。上帝王出重擒落了，没错，把闪电集中说得很简单，有点难啊。先打这里，先打这里，先打这里。村民死光光啦！村民死光光。看这城堡，是城堡，是城堡，为什么？应该会赢，应该会赢，我觉得会赢的，好吧？我觉得会赢的。
为了这个打个油吧，好不好？妈的，印度不发来当我白痴是不是？黄金挖他家的、啊，我家的一点都没挖。 去挖他家的！狙！他妹的！你狙不是我狙。 太恶心了！我的防御加了哈，应该打不赢我了哈。跟你他妈菜鸡互啄，啄了半天呢、欸。哇，怎么不出闪装兵呢、啊？我什么鬼都出了哈。 再见啦，亲爱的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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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、欸，没有，我军纪比他好，好不好？他的村民比我，他只是善，他是很善，我村民比他集中而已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看这家伙是势均力敌，我做1650吗？